在一个宁静的小村庄里，住着一只名叫豆豆的小猫。豆豆全身毛茸茸的，眼睛像2颗闪亮的琥珀，每天都懒洋洋的晒太阳，追逐蝴蝶，享受着当下的每一刻。但最近，豆豆开始做一个奇怪的梦。在梦里，它变成了一只会飞的猫，展开柔软的翅膀，在夜空中滑翔，俯瞰着村庄与森林，甚至还能飞到云端，跟星星说话。梦里的一切都是那么真实，仿佛它真的能感受到风拂过胡须的触感。如果这不是梦就好了，豆豆趴在窗边，看着夜空发呆。就在这时，一只蝴蝶飞到它的鼻子前，闪烁着温暖的微光。你在烦恼什么呢？蝴蝶轻轻地问。我梦到自己会飞，可是醒来后却发现自己还是一只普通的小猫。豆豆叹了口气。蝴蝶笑了笑，但你梦见的不就是真正的你吗？梦想本来就不是假的，只要你相信，它就已经存在了。豆豆眨了眨眼，似懂非懂地看着蝴蝶。来吧，闭上眼睛，感受风的流动，蝴蝶轻声说。豆豆乖乖地闭上眼，想象自己展开翅膀，迎风而起。突然，他感觉自己真的轻飘飘地飞了起来。当他睁开眼睛，发现自己仍然趴在窗台上，夜风轻轻拂过毛发，月光洒落在身上，仿佛给他披上了一层银色的羽翼。他忽然明白了，即使他不能真的飞翔，但他的心可以自由翱翔，他的梦已经带他去到了最美的地方。从那天起，豆豆不再为自己不能飞翔而感到遗憾，而是每天都做着美好的梦，在梦里探索更辽阔的世界。而蝴蝶依旧在窗边闪烁，陪着他一起，在梦境与现实之间，找到属于自己的光芒。晚安，愿你今晚也做个美梦。